右手持刀为外旋，单手举过头，提右足经左足前向左侧上一大步，同时刀向左方下劈，左手接中把与右腋下，刀刃领进，向前下向左向上向右划一力圆，使刀刃向前，然后左足经足后向右侧插步，身体下蹲呈坐盘步，同时刀尖向右侧，双手平举，刀刃朝前，刀钻向左，目视右方，身体稍起，左转180度，左手离把以虎口轻抚于左腰间，右手持刀微外旋，使刀刃向上，单手举刀向左上方发劲，目视左上方，左足尖外摆，身体左转约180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前向左方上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使刀以右手为中心，随转体上步划一力圆，左手接住下巴，然后重心右移，左足向右足内侧靠拢，以足尖点地，同时刀尖向右侧上方发劲，左足提起，身体左转90度，同时左手持下巴，右手向上推刀，使刀落于左肩，右手推刀后虚握拳收回至胸前，踢左足，刀落在左肩，收右手，三者要同时完成，刀刃朝下，刀钻朝前，目视右方，左肩扛刀姿势基本不变，向前方先上左步，再上右步，提起左足，左足向前方上步，随之重心前移，右手自然后摆，然后左手下压，左肩微上抬，使刀由左肩向上起，然后向右下落，由右手上迎接住上把，左足尖内扣，身体右转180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后向左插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后向下向右向上划一力圆，刀刃向左，刀钻向右下方，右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约180度，提左足经右足前向右方上步，双手握刀姿势基本不变，随转体向下向右上划弧，刀刃向上，刀钻向右下方，目视左上方，左足内扣，身体右转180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后向左方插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向上向右后划弧，
然后重心右移，身体左转约九十度，左足向右足内侧回收，以足尖点地，同时刀继续向上划弧，右手稍向下划把，双手举刀于胸前，刀刃朝前，刀钻朝下，目视前上方。左足微提，足尖外摆，以足跟落地，重心前移，身体左转约九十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内侧向前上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左下、向上、向右划弧，目视刀刃，松左垮，左足尖外摆，身体左转约一百八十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内侧向左方上一大步。同时刀刃领进，随转体向左方划弧，然后右足尖内扣，身体左转约一百八十度，踢左足经右足后向右方插步，以刀刃领进向上向左下划圆，左手划至中把，置于右腋下，刀刃朝左，刀钻朝右上方，目视右下方，右足尖外摆，重心右移，身体右转九十度，左足向前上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上、向前、向右后滑立圆，右手离把，以掌上举于面前，左手接住上把，单手提刀，刀刃朝后，刀钻朝上，目视前方，重心前移，右足上踢，同时右掌下拍迎击，然后右足落于前方，重心前移，同时左手外旋，以刀刃领进向上划弧，右手迎击中把左肋旁，刀刃朝前，刀钻朝左下方，目视前方，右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约一百八十度，提左足经右足内侧向右侧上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右下、向右、向上、向左下滑立圆，刀刃朝前，刀钻朝右上，重心在右足，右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一百八十度，提左足经右足内侧向右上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向右滑弧，然后身体右转九十度，右足经左足后向左侧倒步，重心右移，左足稍回，以足尖点地，同时以刀刃领进向上向右下滑弧，左手稍向中把滑，右手脱离下把握住上把，左手握中把置于右肋旁，刀刃向下，刀钻向后偏上，目视前下方，重心前移，右足向前一步，重心右移，同时右手持刀自然向右后始终把，贴于肘部逆缠下沉，左手离把，以掌上举高与头平，目视前方，左足上踢，左掌迎击，左足落于身前，将重心落于左足，提右足向前上步，身体左转约九十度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随身体左转向上向前向左下滑一立圆，左手虚握中把于右腋下，刀刃向上，刀钻向右偏上，目视刀刃。Thank you.
松左垮，足尖外摆，身体左转约180度，体右足向左侧上步，同时随身体左转，以刀刃领进向上，向右向下再向左滑一粒圆，刀刃向上，刀钻朝左偏上，目视刀刃，重心右移，右足尖内扣，身体左转90度，随转体左足经右足后向右侧倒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向上向左后滑弧，刀钻朝右，双手右上左下交叉握刀，平置于胸腹前，重心在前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式，两脚交替后移，身体右转135度，同时刀背领进，随转体向上向右下向后滑圆，然后身体再向左转135度，刀刃朝下，刀钻朝左前，目视左前方，然后两脚交替向前移动，向右转135度，同时刀刃领进，随转体向上向右下向后滑圆，然后身体再向左转135度，目视左前方。提右脚，同时左脚向前跳起，左手由中把滑至下把，右足落地正足，提左足向左前上步，同时将刀向右上举起，左手向中把稍滑，重心前移，腰左转，随转腰向左前下方劈刀，然后提起右足，腰向右转，同时以刀背领进，向右向后上滑弧，提左足向左前上步，重心前移，同时双手持刀向前方推出发劲，发劲和前移重心同时完成，刀刃朝前，刀钻朝下，目视前方。以刀刃领进，在身左侧向左下向前滑弧，重心右移，提左足向前垫一小步，然后右足尖内扣，身体右转约270度，右足随转体向后倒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向上向后下滑圆，刀刃朝后，重心后移，刀往右上举起，左手身后稍推后离把，以立掌置于腹前，右手持刀使刀钻由下向后向上转，刀刃朝前，刀尖朝下，目视前方，重心前移，腰微左转，右手持刀随移重心转腰向右前上方推出发劲，然后重心后移，左足向后收于右足内侧，同时刀刃领进向上转，刀下落于右足外侧，刀刃朝前，刀钻着地，以掌刺然置于左腿外侧，目视前方。